然后我再把这个线穿到这里面，然后往里按一下就可以，然后再上外边这一圈，按进去之后就可以充气。 放上这个，然后拧上膜，下边就可以了。然后我是这一面，这是防滑的，然后给它搁里边，撑开。 放里边就可以，然后再把这个撑开，放到电机的槽里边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好，放上这个，然后再放这个，加一个模就可以了。OK， 这个放到这里，然后再。 把它卡出来就可以，再充气就可以了。 放上。第一步先不要打紧，然后放到最后一个，然后再打紧就可以了。 这样就行了。 防尘带，这样就行了。 好，放，可以，好。
开车。 是吧？行，开始。 Thank you.
好。好。好。 가자. 어.
行。 行，开车。
开始啊。 开始。 好，开吧，左转向右转向。